之前，在包茂高速陕西铜川段黄埠入口处，一辆大货车发生了侧翻，车上25吨橘子散落了一地。正当司机束手无策时，附近的交警和村民赶来帮忙，拾起了所有的橘子，并且重新装车。记者赶到现场时，当地交警已经在货车附近拉起了警戒线，20多名村民正在忙着帮司机捡橘子。货车司机佘师傅说，当天上午他从铜川黄埔收费站上包茂高速，前往内蒙古包头，没想到刚过收费站，货车的连接轴断裂，发生侧翻，1100箱橘子散落一地。幸好当地交警和附近村民闻讯赶来帮忙。我那会儿心情特别的着急啊，一车橘子全部侧翻了嘛，那个村民就给找了一帮人吧，找了一帮人，大概有10多个吧，就是咱们这儿的交警也挺好，6、7个也过来帮忙。据了解，帮忙捡橘子的是收费站附近王家边村的村民，其中有不少是老年人。为了尽快捡完橘子，帮佘师傅早点回家，村民们分成几批不停地装运橘子，轮流吃饭休息。由于散落的橘子实在太多，村民和交警一直干到天黑都没有清理完。入夜后，当地的气温降到零下30度，交警和村民就在寒风中帮着佘师傅看守橘子。主要是他这个橘子散落到地上之后，害怕高速公路这边比较危险，二是再一个害怕出什么意外。完了之后，我命令民警全部坚守在岗位上，必须保证这橘子顺利转移到货车上去。跑大去都辛苦，这么冷的天，一晚上也没有回去，我说听邻家一说，赶紧来给帮个忙，就叫早早的赶路，回到家里也给他操心着。第二天一大早，30多位村民赶来继续捡橘子。下午5点，所有的橘子重新装箱装车，佘师傅向着目的地包头行驶。这儿的交警特别好，村民也挺好，感谢交警，这儿的村民们，他们真的给了我们很大的帮助啊。